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电脑模拟器 LINE 自动开发工具示范。首先，我们打开电脑模拟器哈，就是这个逍遥模拟器，就是这个画面。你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哦。那 LINE 的程式在这边，先把它打开。这是 LINE 的那个面板嘛哦。那我们到加好友的地方，电话号码加好友这边好，那我们先停到这里，然后开启 LINE 的行销程式自动回复系统哈。这里有就是要你输入序号嘛，电脑的那个 LINE 的名称嘛，就是这个 Enjoy 92925。那这是流水号加好友嘛，就是电话号码流水号加好友。这个看你要怎么设置啊，前4码是可以设置，后6码也可以看你要从哪里开始哦。它这间隔秒数1秒哦，1000就是1毫秒哦，1000毫秒啊，就是1秒啊。就是这里看你是要加好友有暂停多久哦，加好友暂停几秒这样子。安全号码就是加你的电话号码哦，可以搜寻得到的电话号码。那加好友几人开始回复，这边设定10人哦，这边就是打自动回复系统这里哦，就是你好啊或嗨啊。那看你要第2段内容要输入什么，第3段就是可以发你的广告这样子啊。这个刚开始加好友是从新门号开始搜寻哦，然后再来就用加过之后就可以用上一笔门号继续，然后这自动问候这边要 yes 哦打开，那启动。那我们这个打开之后，到这个加好友的地方，然后这个精灵那边启动嘛，等下一启动，它就会自动加了哈。就一个一个加哈。你看他没有加到好友，他就会搜寻你自己的电话号码哈，然后就会抓到了，然后再加一次。好，今天示范到这边，谢谢。